请在座各位见证，我请在座各位见证，我黎欣乐愿以你蔡志健为我合法丈夫。无论是得意或者失意，都希望有你在我身边见证。我愿地你承诺，从今日开始，无论是顺境逆境，富有或贫穷，健康或疾病，我都会永远咁爱你。无论是顺境、逆境、富有、贫穷、健康或疾病，我将永远爱你、珍惜你、分享生命中的一切。开始有你的地方就会是我的家，庆幸认识到你，那都是那句 Till best do us part。